泡芙与花花森林的惊奇一天。泡芙是一只毛茸茸的小猫，毛色像云朵里滚了糖分，名字听起来也很甜。不过，它不是那种只会打瞌睡的懒猫。它有一个不寻常的兴趣——花。别的猫喜欢鱼竿、纸箱、雷射笔，泡芙喜欢花朵，还特别挑嘴。我不是随便在闻花，我是在进行艺术鉴赏。泡芙边对蝴蝶解释，边给一朵紫色小花打分数。颜值8分，香味7分，可爱程度我给9.5，因为它长得像我妹妹。某个阳光灿烂的早晨，泡芙决定展开一场高级赏花探险之旅。他戴上自制的探险帽，其实是掉毛的鸭舌帽，背着背包，迈向森林深处。今天我要找到传说中的花中女王，香喷喷七色花。他自信满满地宣布，然后立刻踩到一颗果子滑倒，完美的做出一个猫咪后空翻，落地时还压坏了一朵无辜的小雏菊。可这是传说中的热身仪式。第一站，他发现一片白色小花田。泡芙凑近一闻，哇，这味道像洗干净的棉被加一点猫薄荷。他一边转圈一边喵喵叫，差点在花田里打滚。不行，不能沉迷，我还有花中女王要找呢。接着他经过一条小溪，看到一朵金黄色的花在水边晃啊晃。他小心翼翼地走近，刚要闻，啪，整只猫滑进溪里。救命！这是陷阱花吗？它湿漉漉地从水里爬出来，毛像爆炸的棉花糖，还一边碎碎念：“这也太敬业了吧！是会自带滑水道的花吗？”它一边用树叶擦毛，一边继续前行。突然，鼻子捕捉到一股特殊的香味，像鲜奶油加水果软糖加刚洗完澡的太阳。是它，一定是香喷喷七色花。泡芙眼睛发光，飞快穿过草丛，跳过小石头，冲过一只睡午觉的豪猪，结果被刺了一下屁股。终于，在一棵老树下，他看见了一朵闪闪发亮、五彩斑斓的小花。哇！泡芙双爪合十，像看到猫见女神。你真的存在啊！他深深吸了一口气，整只猫仿佛被幸福包围，鼻子瘫软，眼睛迷蒙。接着，他直接倒地打呼。没错，他当场睡着了。1个小时后，他醒来，还抱着那朵花。这是花界的安眠药吗？他打着哈欠喃喃自语。泡芙小心地摘下花瓣，放进他的笔记页里，嘴里还念着：“这次真的找到宝了，香气可以申请专利。”回家的路上，他每走3步就停下来回头看一次花的方向，像是刚恋爱的猫少年。那天晚上，他睡得特别香。梦里他开了一家叫泡芙花花小铺的香氛店，所有森林动物都来抢购他的花瓣枕头，连那只以前丢他橡实的松鼠也来排队了。从此以后，泡芙每周都要去探一次花，森林里的花朵也开始认得这只闻完还会打分数的毛球小猫。